我已是记他的一生完美了我。亲爱的听友们，大家早上好，欢迎你们收听克雷斯欧亚克罗姆牧师的每日灵修话语的实际。今天是9月15日星期五，我们为你带来的信息题为警惕撒旦的操纵。让我们一起看看哥林多后书第二章第十一节消息一本之意说些什么。毕竟我们不想在不知不觉中给撒旦更多作恶的机会，我们不是没有注意到撒旦狡猾的伎俩。在耶稣讲述自己即将面临死亡的关键时刻，最重要的门徒之一彼得把耶稣拉到一边，反对并责备他说，主啊，千万不能这样，这事必不临到你身上。马太福音第16章第22节，主的回应迅速而明确，他转身对彼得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吧。马太福音第16章第23节，主耶稣意识到这是撒旦在通过彼得说话。但有一点我希望你们注意，在对彼得说话时，主耶稣并没有看向空中，好像魔鬼在附近某处接着彼得说话。他知道魔鬼在哪里，他就在彼得里面。现在很多人都忽略了这一点，他们说，你能想象吗？彼得曾经被鬼附过。不，彼得并没有被鬼附，但他所说的话受到了撒旦的影响。当人们接受了撒旦的话时，他们就让自己接受了他，这并不意味着他们现在就被鬼附了。被鬼附是指一个人完全被邪灵控制，在这种情况下他无法解脱，因为他只能按照邪灵的指示行事。另一个与彼得的情况类似的例子是旧约历代之上第21章，撒母耳记下第24章中记载的撒旦感动大卫数点以色列人的事。大卫是一个义人，他并不知道自己被撒旦的驱使所左右，同样彼得也没有意识到撒旦在通过他行事。学会在神的话语中通过神的话语接着神的话语跟随圣灵是多么重要啊！这也是我们为人们，尤其是为领导人祷告和代祷的原因之一，希望他们始终有意愿、渴望和胆量去做正确的事，被圣灵引领，永远不与圣经相冲突。所以要照着圣经，常常为所有人恳求、祷告、代求、祝谢，为君王和一切在位的，也该如此，使我们可以敬虔、端正、平安无事的度日。提摩太前书第2章第1至2节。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接下来让我们一起祷告吧。亲爱的天父，我在真理中保持坚固，意识到魔鬼的战术、花招、操纵、计谋、诡计和骗术。神的话语是我脚前的灯，照亮我的路，它在我的生命中占支配地位，彻底净化了我的灵魂和身体。我敏锐于圣灵在我的生命中的带领，它使我行走在神完美的旨意和神的荣耀中。阿们。如果你想更深入的了解今天的信息，我们鼓励你在学习期间参考并默想这些经文。彼得前书第5章8至9节，雅各书第4章第7节，历代之上第21章第1至2节。哈利路亚，主内平安。这本每日灵修话语的实际现在已经有7000多种语言译本，荣耀归于神。如果你有兴趣与我们合作，在这最后的日子里将福音传到地极，请通过这个电子邮件与我们联系吧。tnimsia@gmail.com。 亲爱的，我们相信你已经从这本书得了祝福，我们邀请你让耶稣基督成为你生命的主。请祷告，主神啊，我全心相信永生
神的儿子耶稣基督，我相信他为我而死，神又使他从死里复活。我相信他今天活着，我口里承认，从今天开始，耶稣基督就是我生命的主。接着他并他的圣名，我重生了，拥有永生。主，我感谢你拯救了我的灵魂，现在我是神的儿女了。哈利路亚，恭喜你，现在你是神的儿女了。我们邀请你接着每天领受神的道，全年享受神荣耀的同在和胜利。我们爱你们，神祝福你们，请通过以下方式与我们联系吧。祝大家一个美好的一天，我们明天再见。